上还要提醒你的是哦，从明天凌晨零点开始，国内各市的汽油跟柴油每公升更调涨0.3元。调整之后呢，925千汽油是每公升33.1元，955千34.6元，985千36.6元，超级柴油每公升则是31.9元。而台塑呢也跟进，不过晚一个小时调整。除了925千汽油是33元，还有呢985千是36.8元之外，其他价格跟中油都是相同的。